猴哥，师傅怎么拜这大树啊？嗨，我也不知道啊。哎，师傅，师傅，师傅，你干嘛拜这大树啊？这是一棵菩提树。哦，当年佛祖释迦摩尼为了解脱世间的苦难，放弃尼罗国王子的尊位，离别贤妻爱子，就在这棵树下，他默坐多日，冥思苦想，终于得到解脱，参悟菩提正果，成了佛身。哦，原来如此，大师兄没听说。多亏师父指点，今天才明白佛的来历。那咱是啊，是啊，咱们也拜拜吧啊！拜拜，咱们也拜拜。这水如此宽阔汹涌，我们又没有舟楫，如何过得去呀？是啊。师傅，你瞧，那不有座木桥吗？那有座桥。哦，师傅，你瞧。是条路啊，这一根木头又细又滑，这怎么能走啊？这走不了，走不了。我不去。八戒，你先去试试啊。这没法走啊，这。去吧，去吧。猴哥啊，实在太难了，这哪能过得去啊？这师傅。猴哥啊，你饶了我得了，让我驾风过去吧啊。八戒，只有从桥上过去才能成佛呀。师傅啊，猴哥啊，成不了佛这我不在乎，这都太害怕了。你看你摸摸你摸摸你看，太怕了，我去不了。哎呀，师傅啊。悟空，大师兄好了。大师兄，八戒，什么？我看滔滔碧波，有人唱歌了。有船就能渡河。师傅，有条船。师傅，这回可好了，有船不用过桥了，咱们用船过去吧。走，师傅，师傅，船来了，八戒，桥可以。悟空，你看这无底的船儿怎么能渡人呢？师傅，你没听见，无底的船儿好普渡众生啊。不行，走啊，没事，师傅走吧。没事，还早呢。悟空，师傅，我们来了。来了。
脱胎换骨了，可喜可贺呀。老八戒，啊，悟空，哎，你看，哦，啊，师傅，往常到了假境界、假佛像处，倒要下拜，如今到了真境界、真佛像处，你倒不认得了，啊？沙师弟，小猴哥说的。师傅，灵山脚下的金顶大仙接你来了啊！阿弥陀佛，我年年在此恭候东土取经人，不想今日众位方才来到此地。圣僧，啊，请在这里洗去一路尘垢，明日好朝见佛祖。阿弥陀佛，朝见佛祖。师父，圣僧仪表堂堂，真乃佛子之相。阿弥陀佛，请，请，走，八戒，八戒，你瞧，猴哥，你瞧那边。圣僧，你与大圣、天蓬元帅、卷帘大将，已经到了佛祖圣境。哦，到了，是到了，是。我告辞了。阿弥陀佛，啊，师傅，走，师傅，你瞧，走，走啊，师弟，哎。沙师弟，走，哎，不过，瞧，来，走，前面。师傅，阿弥陀佛，佛祖，唐玄奘在山门外等候觐见。唐玄奘觐见。唐玄奘觐见。唐玄奘觐见。弟子玄奘，奉东土大唐皇帝旨意，摇曳宝刹，拜求真迹。你那东土大唐，物广人稠，多妻多障，
不忠不孝，不仁不义，造下无边罪孽。阿弥陀佛，我有经文三藏，共计35部，15144卷，乃是修真之经，正善之文。望佛祖垂恩，赐弟子三藏真经，以造福大唐生灵。摩诃切业，阿耨陀，引他四众去往真楼，先将斋食款待，再传经文。是。真是师傅，这些香果可不比凡间的啊，多吃多吃啊，什么都吃的。来吃吃啊，来吃吃吃来啊。哎，二位尊者陪吃这差事确实不错呀。哎，悟空，来来来来来，别客气。师傅，你吃吧。哎呀，悟空，请二位尊者快快带我们去挑选经文吧。吃，吃吃。这个，好好好，好好哥吃啊。沙师弟，咱们好好嚼嚼啊。圣僧，这就是藏经楼，请请。这里面记载着四大部册的经文。藏经楼，藏经楼，里面的经文记载着四大部册的天文、地理、人物、鸟兽、花木，还有请二位尊者赐经。圣僧啊，你们看呐，这宝柜外面的红签上写的都是各经部的名目啊。啊，怎么样啊？好，还有还有，来来来来，怎么样，圣僧？你瞧，来来来来来，看看这儿，怎么样啊？尊者，快传经吧！我们这些经文都是无价之宝，从不轻易传人。依你说如何传呢？大圣一向聪明，怎么这个规矩你也不懂啊？规矩？什么规矩？师父，你可懂这个规矩？八戒，你懂这个规矩吗？规矩？我们头一回来，哪懂这儿的规矩啊？沙师弟，你懂这个规矩吗？你懂吗？不懂。都不懂。你说说看，什么规矩啊？这有何难呢？我们要点人事、啊。人事？师傅，什么叫人事啊？二位尊者，弟子来路遥远，不曾备的礼物。二位尊者，没有礼物，这经卷还传不传呢？是啊，还传不传了？白手传经济世，后人当饿死了。好，让着，我们到如来处告他们索要人事。走，悟空，嚷什么？嚷什么？嚷什么嚷什么？这是什么所在？不惜在此撒野放刁！
到如来处讲理。阿弥陀佛，这，哎，哎，给，对，师傅，大圣接经，拿来拿来，佛本行经一部。八百卷，啊！师弟，哎，八戒，好，哎，西天轮经一部，130卷，猴哥，真是这个真经啊！接着，师傅，来来来，菩萨经一部，1020卷，太好了，来了，菩萨戒经一部，116卷，师弟接着，好好，八戒，哎，猴哥，金刚经一部，八戒拿好，好拿好，100卷，太好了。宝藏经一部，45卷，维摩经一部，170卷，光明经300卷，给你，拿着。瞧瞧吧，太好了！哎，张师弟，快点！徒弟们，如今我们果然取得了真经。也不枉我们这十几年跋涉的艰难呐！是啊，师傅一路上经历了数不清的磨难呐！哎，师傅这些磨难呐，老朱连想都想不来呢！哎，二师兄，你指的是什么？哎，师傅接了好几回亲，还不是好事啊？八戒啊，这色戒岂能开得？八戒，师父若像你凡心不死、色情不泯，还能取得回这些真经？可不是嘛，也是啊。哎，如今取得经文，真是功德圆满。是啊。怎么办呢？你看，哎呀，不想这极乐世界也有这凶魔为害。师父，这经卷上并无半点字迹。啊？怎么？这没字啊？啊？这可如何是好？师弟，瞧，坏了！哎呀，这辛苦了半天，起了些没字的经，这干嘛使啊？这不要了，这，哎呀！
天哪，这些无字的空本，叫我回去怎么见唐王啊？爷爷爷，唐玄奘，不要悲伤，我乃唐经楼上燃灯古佛身旁大鹏尊者，助你师徒一臂之力，快回灵山换取真经去吧。换取真经？悟空，如来，我们和师父受尽千折万磨，从东土来到西天，谁知阿傩前夜作弊，故意叫我们将无字的白本拿去。悟空，谁想这极乐天佛地竟也有此等昧良心的事，望我佛如来依法惩治。猴儿莫嚷，此事我早已知晓，经不可轻传，不可轻去呀。哦，记得旧时众比丘僧尼下山，将此经文在舍卫国赵长春家念诵一遍，只讨得三斗三升散碎黄金。我说他们卖得贱了，叫后代儿孙无钱享用。哦，如来老爷子，原来这贪财作弊之事是你打的头啊！啊，悟空，啊，师父，悟空，阿弥陀佛，望佛祖早赐真经，免我师徒往返之劳。摩诃切叶，阿耨陀，快将有字真经传与他们。谨遵佛旨。哎，走，请请请请请，走，过来的，走。啊，请。哎，啊，等一等，圣僧，刚才佛祖讲的是清清楚楚、明明白白，经不可轻传，这人事还是要的。这悟净，师父，把紫金钵盂拿来。师父，这可去吧。嗯，这师父，您把钵盂给他们，咱们拿什么化斋呀？这别让你师兄听见。师父，哎呀，师父，尊者，这紫金钵盂乃唐王所赐，今转送尊者，聊表寸心。哦，待弟子回朝奏明唐王，再向后谢。这是紫金的，唐王赐的宝贝，敲，敲什么敲？哼！悟空啊，看仔细了。是是，没错，这回可都是真的了。哦，好，拿走。嗯、哎、嗯、哎，八戒，八戒，哎哎，来了。摩诃切叶，阿耨陀，传了多少经卷，报上名来。三藏总经共35部，每部卷出5048卷，佛本行经一部共800卷，西参论经一部130卷，菩萨经一部1021卷，菩萨戒经一部116卷，金刚经一部100卷，宝藏经一部45卷，维摩经一部170卷。
光明经300卷，王龙经32卷，大吉经130卷，本格经85卷，大孔雀经220卷。多谢佛祖恩典。唐玄奘，今日传经大会功德无量，回到东土是以众生，不可轻慢，非沐浴斋戒不可开卷，保之重之。谢佛祖恩典。唐玄奘，近前听风。取得真经已成正果，封你为论坛功德佛。多谢佛。啊，师父成佛了。师父成佛了。师父终于成佛了。孙悟空，孙悟空，你一路降妖有功，有始有终，加封你为斗战胜佛。多谢佛祖，多谢佛祖。师父，我老孙也成佛了。当初是菩萨叫我师父念什么紧箍咒来整治我，如今我老孙也和师父一样成佛了，趁早念个松箍咒把我头上的金箍摘去吧。啊，你摸摸看呢。没了。只因你当初不受约束，所以才用的金箍咒啊。如今你已成佛，金箍自然就无存了。好好，多谢菩萨。佛祖，佛祖，这师父师兄都成佛了，我八戒是什么佛呀？诸悟能听风，你入我沙门，可做个净坛使者。啊，这。他们都成佛了，我干嘛做个使者呀？我不当使者，我不当使者。八戒，你时常宽大，天下诸多佛事叫你净坛销售供奉，乃是美差呀。原来是美差呀。佛爷爷还真向着我呀，谢谢佛爷爷。沙悟净为金身罗汉。谢佛祖。白龙马随四众回东土缴付经文后，来我化龙池恢复原身，加升8部天龙。多谢，多谢啊，师父。
边。二师兄，这边吧。哎，那边，沙师弟，哎，这走，那边，这边来了。你看，哦，师傅，你可曾记得此处？哎，哎，这是女儿国呀！啊，看，那是女儿国吧？对，此处正是女儿国。唐玄奘一路经历了多少劫难？将有耳中，整整八十难。佛门中九九归真，还少一难。对，待弟子做法。哎呀！这是怎么了？这是沙师弟呢？沙师弟呢？沙师弟。沙师弟。大师兄。师傅呢？师傅呢？师傅啊！师傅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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哎，师傅，师傅，师傅，摔坏了没有啊？师傅，怎么样？悟空，我等技艺成佛，怎么驾云不济，跌落尘埃呀？师傅，你不知道，凡事自有定数。啊，师傅，师傅，你看，前面有条河。师傅，您瞧。沙师弟，这不是你老家流沙河吗？啊，这不是流沙河，是通天河。哎，师傅，你看，河对岸不就是陈家庄吗？哦，哎，猴哥，猴哥，咱们在通天河大战鲤鱼精的时候，不是还救过他一双儿女的吗？啊，是不是？对对对对，就是这儿。没错，就是这儿吧。这没有渡船，可如何过河去呀？这唐朝师傅，唐朝师傅，你在叫我？师傅，你的记性有些不好，这不是当年驮我们过通天河的老龟吗？啊，龟，哎，他来了。唐朝师傅。沙师弟，老龟来了，老龟来了，真的，几年不见，你们取经回来了。哎呀，是啊，你好啊，我们过去吧。来，上来吧，上来吧，上来，上来。给我，给我。正愁无法过河，这次又要累你驮我师徒到东岸去了。我年年在此等候，正是为了驮长老们过河的，请上来吧。师傅，师傅，师傅，来，师傅，来来来，慢点。哎，师傅，师傅，你把住了！师傅，把住了！
师傅，天一放晴，快打开晒干吧。哎，我说呀，咱们把经文都搬到陈家庄去是吧？一会儿把衣服浆洗浆洗，瞧这湿的，还是到那儿去得了。怎么样啊？啊，八戒，我们还是不打扰人家为好。八戒，别弄那衣服了，难受啊，湿的。哎。 师傅，那块石头正好晒净。哦，对对对，那就快快打开，晾干吧。好。哎，这边。快打开！瞧这石头，行。我来。 九九归真，八十一难，已满。佛祖弟子当年领金旨，向东土寻取经人，今已成功，向佛祖交旨。干了。 这下可好了。师傅，收起来吧。收吧。这衣裳干了，穿着它就舒坦。哎，呆子，别坐上。来吧。哎呦。 你看看，这，哎呀，我来，这可如何是好啊？师傅，你看着啊，哎呀，这还有这儿，哎呀。
都怪我们没有看顾好，佛本性定，已经残缺不全了。嘿嘿，师父，不妨事，天地本不全，经文残缺也应不全之理，非人力所能为也。啊，走啊，好跟你走啊，除了走啊，走。少，你瞧，快了，快到了。悟空啊，这是什么地界？师父到了两界山了。两界山？这是什么？过了两界山就是大唐的国界了。是啊，大师弟你看呢。二叔，悟空啊，徒弟们，嗯，你们听，钟声。这是大唐的钟声啊。我们取经回来了，回来了，我们取经回来了，我们取经回来了。山河水都应他。